天气多好的，把孩子们先晒一，要不是过两天六月了的话又洗不得。牛腩的，把饼粘掉了嘛，让它粘一下。哎呀，我农村的孩子好黑，现在全是泥巴根根。这刚刚打起来的井水，洗起还温度点的，灯都不讲水。我娘娘给你晒去。叫喊了，马上就把你牵出去。把我的羊子来牵出去，走。哎，来，我牵你高级去，走走走走，我牵你高级去吃。看到红烧鸡蛋来的。要得这个。今天的太阳大得很，我把那些草草啊，还有红色的老干干那些来哈哈。你那天讲的这个栗子树丫丫这些，一起弄来哈哈，好晒干的，好来烧。哎呀，今天还有点热，汗水长流。哎，今天还缺湿，给它晒点。哦，还黄了了。嘿。哎，看这还有没得？没得了，就这两根。现在我整两根小小的过挑，刚刚我背我都背都小很了，不好背的。让我整来过挑。这是不想爬了哦。嗯，我给我妹儿。哎呦，手手有点重。哦，要翻桥的，不然还要。翻到了，今天可以捞点。哟，这个有点重啊！嗨，嗨，嗨，跳下去不？得行。老火，
不晓得吃干饭了的，哎呦，我然瞧不起。